8月24日下午，邓超久违在个人社交平台晒出一张与老婆孙俪的恩爱合照，提前庆祝七夕节，并且还写上了英文版七夕节，简直不要太秀啊！片中夫妻二人穿着情侣装，孙俪长镜拍下与超哥的恩爱瞬间，戴着遮阳帽和墨镜的他对着镜头甜甜微笑，一看就是沉浸在幸福中的模样，羡煞旁人。身后的邓超头戴棒球帽，手扶墨镜靠在墙上凹造型，又酷又帅，和孙俪同款笑容也是尽显夫妻相，不得不说真的有被夫妻俩这波七夕之谈给甜到哦。随后邓超还在评论区与网友互动，他直言你们难道没有被逼着穿情侣装的经历？怎么就没有竖条纹的呢？真的太皮了。